舞台作品《潮来之音》在2020年首演后，国际邀约不断，演出团队这回将艺术表演和 AI 结合，利用数位转译还有 AI 的语音辨识和视觉影像等技术，让演员的声线变成天空、海洋的影像变化，带来全新的艺术体验。上班族女性下班回家之后，和年老生病的猫咪对话，流露出即将要分别的不舍情感。这是小剧场《潮来之音》的剧情片段。不过，这种演出模式还可以导入 AI 的想象。不同的演员他有不同的声线声纹，去侦测他的音量、音语调等等，那还有语速，那这些都可以转换成这一次剧作相关的一些数位素材的即时影像，他是不是能够及时去改变环境里面的一些灯光投影或是一些视觉的画面呈现，其实也是有应用的可能。是遗憾，演员随口说一句话都会因为音量语气不同，让背后画面的天空、海洋出现不同改变，也让科技和表演艺术擦出更多火花。它显现出来的东西是可以跟表演现场的表演互相对照的。技术如何运用在让听障的表演者或是视障的表演者可以融入其中，未来如何跟整个剧场的元素同整在一起，其实是我们在这一次的初步合作当中以及未来继续尝试的过程当中很好的第一步。把表演和 AI 结合，这种创新的艺术新体验，六月初将会和团队前往布拉格展示，后续还有立陶宛、德国的演出，要向欧洲民众分享台湾的艺术呈现。记者陶彦俊、庄志成，台北报道。